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猫眼看数码。现在摆在我面前的就是刚刚发布、即将上市的一加7 Pro。这款手机的相关配置，相信不少网友已经有所了解。用一个最近圈里比较流行的形容词就是 awesome。首先，我们来看它的包装和前几代产品差不多，比较的简洁，但是可以看到顶部的腰封是后加上去的，上面写着“用我拍大片，赞爆朋友圈”。下面还有 OnePlus 7 Pro 和 Go Beyond Speed 几个英文字母。包装背面就是一些比较简单的配置信息了。我手上这款是新木兰版本，12GB 加 256GB 的顶配内存，相当的牛叉。打开包装，首先映入眼帘的是一个小盒子，它里面装着的应该是说明书和保修卡，另外还附送了一只原厂的保护壳。由于我们拿到的是新木兰版本，为了保持机身原来的颜色，所以这只保护壳是透明的，而且比较柔软。虽然看起来有一点点廉价，但是在买着官方或者第三方的其他保护壳之前，还是可以起到很好的保护手机的作用的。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顶部虽然有一个开孔，但基本上做到了全包。手机的前置摄像头可以从这里伸出来。按照惯例，先把手机放到一边，接下来让我们看一看它还有哪些配件。这次一加7 Pro 使用的是 Warp 闪充，和原来的大致闪充有一些不同。可以看到充电器的标识显示它的功率有5伏2安和5伏6安两种，最高功率达到30瓦，充电速度应该比过去的大致闪充更快。由于需要通过6安的大电流，所以它的数据线是特别定制的。不过据说使用上一代的大致闪充数据线也可以实现快充，具体有没有区别还有待进一步的验证。一加7 Pro 的本体套着一层原厂保护膜，上面印着粉丝们熟悉的 Never Start 不将就。保护膜下方还有一个指纹的图案，表明了这款手机支持屏幕指纹识别功能，这也是目前旗舰智能手机的标配。如果仔细观察，就会发现这块屏幕的表面还贴着一层原厂的保护贴膜，而且覆盖了曲面屏幕的边缘，贴合度很高。考虑到曲面屏想要找一块合适的贴膜并不容易，所以建议大家在上手初期保留这块原厂贴膜。当然，喜欢裸机手感的用户就无所谓了。机身的正反两面都是康宁大猩猩钢化玻璃材质，抗刮耐滑，且具备一定的抗冲击能力。我手中的这款新木兰版本看起来有一点类似磨砂的感觉，但摸上去十分的光滑，而且由于是内侧雾面玻璃的设计，并不容易沾染指纹，在不同的光线下可以看到不同的光影效果。机身底部是 USB Type-C 充电接口，该接口支持 USB 3.1 Gen 1 标准，可以输出视频信号，连接 Type-C 转 HDMI 线就可以将手机屏幕输出到显示器或者电视上，在一些场合下还是比较实用的。由于使用了曲面屏， SIM 卡槽也移到了机身底部，并且取消了 3.5毫米耳机孔。经过一番操作，终于进入系统。这款手机最大的卖点就是这块 6.67 英寸的曲面屏幕，它是一加向三星专门定制的一块屏幕，支持90赫兹的刷新率和3120×1440的 2K 分辨率，像素密度高达516 ppi。用户可以在显示设置中调整屏幕刷新率，并且选择鲜艳、自然、专业3种显示模式。在显示模式中有 NTSC、sRGB 和 Display P3 3种不同的显示选项，并且可以平滑地切换冷暖色温。一加7的屏幕虽然是 AMOLED 材质，但 PWM 调光所带来的频闪并不明显，实测只有在亮度最低的情况下才会看到比较明显的屏幕闪烁。当亮度在 40% 以上时，用普通的方法几乎是测不到频闪的。另外，在手机自带的一加实验室中也增加了 DC 调光的选项，如果觉得屏幕比较刺眼，可以把该选项打开。
一加7的屏幕指纹识别和传统的实体指纹识别体验十分类似，只需要根据手机提示按压屏幕的固定区域即可录入指纹和完成解锁。它只需要 0.21 秒即可完成解锁，配合内置的 Haptic 震动马达，可以实现非常清脆的解锁手感。如果是一加手机的老用户，在更换一加7 Pro 之后，还可以通过手机自带的一加搬家 APP， 直接将老手机的照片、视频、应用和应用数据完整的搬到新手机当中，包括微信的聊天记录。另外，一加7 Pro 还支持双扬声器和杜比音效，它的听筒可以在横屏状态下提供更大的音量，和底部扬声器组成立体声效果，并且支持杜比全景声。手机相册中就自带了官方的杜比音效测试样片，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。好了，这次一加7 Pro 的开箱体验就到这里，后续我们还会继续为大家带来这款手机的游戏性能和拍照测试，感兴趣的网友可以关注猫眼看数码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